大家好，我在拉重物时，首先给物体做个拉木接，首先把绳头绕主绳一圈，然后用绳头这样缠几圈。再把主绳收紧，这样拉木结就完全了。我们不要用手这样去拽，这样容易划伤手。下面给大家分享拉重物不勒手的绳结，我们这样用绳子缠绕三圈，把这个放在中间，然后再把这个绳套入木棒，整理好收紧，这样拉就不会伤到手了。非常好用的绳结方法。感谢大家的关注。